我呢是现在在博洛尼亚，意大利北部的一个城市。我来到意大利呢已经第6年了。那么第1年的时候我在佛罗伦萨生活学语言，然后后来呢就直接来到博洛尼亚读了2年的研究生。研究生毕业以后呢就留在了博洛尼亚美术学院工作。我其实从小学画画，本科毕业于中央美术学院。毕业的时候呢就出版了第一，23岁的时候吧出版了人生第一本书。然后呢，就毕业以后就在电视台工作，工作的时候发现，相比做一个记者，我更想去做，创作者，绘画，也不能说是艺术家了，因为我出版书之后，我应该叫做插画家，我想要创作更多的绘本给小朋友，很喜欢给孩子讲故事，画故事，所以我就想要精进自己，于是就来到了意大利。然后博洛尼亚美院的这个插画系呢，在全球又很有名，所以就来到了这儿。那么也很顺利的，等于说是留校了吧，所以也就一直没有回国。在研究生毕业的时候呢，又出了一本书，然后在国内卖的还不错。然后在这个期间呢，在法国和意大利都出过一些合作类型的书，不是完全我去创作去绘制的书。那么现在呢，也是在非常积极、非常努力的在准备考博士。然后除了我在美院教学的过程中呢，我还在网上教大家教中国人画水彩。在这些年呢，我基本上的生活就是靠教画水彩，教卖我的绘画作品来生活这样的。那你现在在那个大学里面是在教插画是吧？我现在其实不能够算作是主课老师，我应该算作是辅助老师，就是说，辅助主要是辅助中国的学生，不仅仅是插画系的学生，还有别的系的中国学生，去做一些沟通的问题。那么插画系和漫画系这个系呢，我是有教到水彩课，然后呢，也有做到，比如说展览的策划呀，然后跟教授的一些沟通啊，或者是帮教授做一些，就是课程安排、课程下达的这样的工作，对。听你这个工作经历和成长经历，我觉得你是一个特别文艺的人。那么，你在生活当中，你是不是一个文艺范儿特别足的人呢？什么叫文艺范儿？就是比较小资啊，比较喜欢美的东西啊，感性啊，就是为了追求一些比较美的东西，愿意花大价钱啊，就是这种。我是喜欢美的东西，对，我现在住的这个家。我就把我自己的画啊，然后买一些花啊，然后把它布置得很舒服，对。然后喜欢看一些美的风景，比如说一些国家，就是欠发达国家，如果让我去选择旅游的话，我可能就不想去啊，这个倒是。但是去花一些大价钱去买一些好看的东西，这个我倒没有过。就是我觉得便宜的东西，甚至不用花钱的东西，也是有它的美。我好像特别的喜欢自然的美，所以在国外生活的，选择在国外生活的一个原因也是，这里有很多的树啊、花啊、草啊、水啊，这些东西会给我很多的愉悦感。那么你喜欢你自己是一个什么性格的人呢？我觉得我自己算是一个比较有执行力、比较有目标的吧，不是那种每天早上起来都不知道今天要干嘛的人。有目标，可能会给自己制定一些计划，然后努力去完成，然后不想要浪费自己的青春，浪费时间这样的人。然后同时呢，我觉得还算是一个有趣的人吧，就是会跟朋友们在一起放松的时候，会聊一些比较好玩的事儿啊，比较积极向上的一个人。对，那么你是一个事业心很强的人吗？我还真不是耶，不过，如果听了我刚才的自我介绍的话，可能会觉得哇，这个女孩要求太高了，或者这个女孩怎么样？其实我每一步都是跟随心走吧，也没有说必须要怎样。比如说考上央美，其实是一个我觉得是很幸运的啊，我也没比央美的分数线高多很多。然后呢，出国呢，出国是比较就比较努力了，因为那个时候觉得，如果这个手续办不好的话就，就是泡汤了。所以出国的话，选的是最好的学校。但是，比如说我现在我需要我正在工作，但是我并没有跟我自己要求说每个月要赚多少钱，或者是我必须要达到一个什么样的目标。比如说现在我要读的这个博士学位，我是会很愿意
去做这个研究，因为这个项目我很想要去实现。但是我并没有说我不想做一个女强人，对，我非常不想。我想要做一个比较有智慧的人吧，事业和家庭能够兼顾。我觉得在你自由的时候，在你单身的时候，尽可能的去实现你自己啊。我觉得每个人都应该多多少少的应该实现你自己，在单身的时候从个人方面去实现你自己，那么当你成立家庭了以后，你就会很心安理得的去牺牲自己的一些时间啊，会很心安理得的去实现你的家庭的部分啊，实现你作为一个母亲的愿望，实现一个你陪伴孩子的这样一个愿望。我觉得这是另外一种实现。那么直到说我没有遇到对的那个人，直到说我没有这样一个机会去作为一个母亲的话，我更愿意实现自己。对，我不太愿意放太多的时间去社交，就是一些无用的社交，一些比如说打牌呀，比如说认识很多新的人，我不愿意。因为画画其实是需要一个向内求的东西，一个职业或者说一个事情。如果你总是向外求，如果你晚上的时间没有办法安静的读书啊，画画啊，你总是出去去寻找，其实你最后你也没有灵感了，就是你什么都没有了，你可能也没有找到一个对的方向，然后也没有认识很多朋友，然后你真正我付出这么多年的绘画的这个东西可能也会没有灵气儿。那么你对于另一半是什么样的要求呢？我觉得首先是要负责任，这个特别特别重要。就是一个男孩子如果他对自己对家庭，我们就别说对社会了，都没有一颗责任心的话，我觉得就真的是不可以值得托付。那么再来呢，就是说要顾家，不管你的顾家的方式是说就是工作很多，然后赚很多的钱，还是说每天回家跟家人一起做饭洗碗，就共享这种快乐的家庭生活，我觉得都是顾家，就是你心里要有家庭这个弦儿啊，不能说 OK 什么事儿都交给女方啊，我就不管了，就每天也摸不着你的人，这个绝对不行。那么还有就是我们要有共同的语言，就是我们要有的聊。我不喜欢男生非要说是学艺术的啊，我反而觉得学艺术的男生就不是特别多的考虑，因为我觉得家里有一个艺术家不靠谱就可以了，不要都不靠谱。所以对，我还是蛮喜欢那种就在另外一个领域啊，在另外一个圈层啊，就像两本不同的书一样，一个艺术类的书啊，另外一个是综合类的书啊，就是你会互相吸引啊，永远有吸引的地方，然后就是一生都会找到这个有趣的地方啊，好奇的地方。我比较理想的是这样一个状态，然后可以我们共同奋斗，共同努力，向着同一个目标去走。我觉得我对另一半的期望还是蛮高的。比如说我可能会希望我的孩子能够接受好的教育啊，如果他可能对孩子教育不管不问无所谓的话，那这一方面我可能就会觉得，要么你就把全权交由我来考虑，要不然就是说可能就不是特别合适，就我会考虑这些点。对，我如果我没有理解错的话，你是不是对对方的经济条件啊什么的会有一点要求？因为我觉得其实怎么说呢，我们在国外生活经济条件应该也不会太差吧，就是说像欧洲这边只要你有一份工作，有一份正式的工作，只要稍微努努力买个房子应该都不是什么问题，对吧？这个不是最重要的，肯定是要先考虑人品啊能力啊这些。但是我其实也愿意跟着一个男生共同奋斗，共同努力，然后达到那样一个目标。但是如果说你现阶段你是一个非常就是拮据的一个状态，但是我觉得你是有这个能力的，我们可以共同努力达到一个目标的，我很愿意就帮助你，或者我们共同去奋斗。但如果你的智商不是智商了，我这个中文就说没有办法达到，没有办法给孩子一个好的教育，没有办法给生活一个保障的话，那肯定就不行了，对吧？一个基本的保障我肯定是需要的。对，因为你前面提到了两次目标，那我就想问问看你对于生活的目标是什么样子的呢？我对生活的目标应该就是可以相对自由的支配你的时间，然后可以相对
就我们不说是非要高多么高层次啊，多么厉害啊，就为这个社会做一个做你可以做的贡献，而同时受到尊重，在你能力范围之内做出的贡献得到尊重的同时，能够很好的改善你的生活，提高你的生活质量。然后我觉得我们的生活的状态，比如说我们吃的食物啊、我们的家里啊、我们的这个平时的这个就是一个生活质量嘛，不是说要多好，不是说我们要度假非要去哪里哪里，但是每天的生活就是应该有一定的品质，然后就中档吧，也不是说多高，就中档吧。我觉得在北欧基本上差，不是在欧洲基本上都还可以的吧。那么你对于对方的身高啊、体重啊、外貌啊，这种有要求吗？身高我1.7米，所以男生太低我确实就不行，而且我不属于那种特别瘦的女孩，算是比较匀称，然后比较我觉得就是比较有曲线的吧。所以如果是那种像大模特1.8米的配那种1.6米的男生可能也是蛮大的，但是我不太能接受，我觉得男生至少得有1.75米。然后其他的没有什么要求，我比较偏向于喜欢那种理工男，或者是就是律师，就是做一些比较怎么说比较理性的工作。对，你自己你前面提到吃东西，那你对于吃东西是不是比较严格呢？或者对身材要求比较严格吗？我自己的话，我在国内的时候我就不吃小龙虾，就比如说猪手啊、鸡爪呀、就这些东西，如果是朋友聚会我会吃，但是就很我可能就吃过一次两次吧，因为朋友也很少，就是有这样的聚会，就我自己去选择吃的时候，我也不会去吃什么辣条啊、辣片啊，就是国内很火的一些零食。那我来到意大利之后，我很喜欢这边的食物，就很简单，做个沙拉呀，然后就食物很干净，所以我很少去中餐馆，我很少去中国超市啊。但是朋友聚会，比如说中秋节呀、国庆节啊，我们去吃个火锅，去吃个中餐，我也是中国味，我也很想吃的。但是就当我自己独处的时候，我可能会去选择比如说牛奶面包，或者是选择做中餐的时候也做的就是尽量养生干净，然后蛋白质多一点这样的，这个确实是。那么你在吃的东西上比较西化，那你自己在自己的文化上呢，你是更偏向于中国人呢，还是更偏向于老外的文化呢？那么文化上呢，我是比较中立的一个状态，就是说我首先我是中国人，我非常的喜欢我们的中国文化，我也会经常跟我的教授啊、老师啊、朋友啊说中国文化的一些渊源啊，我自己也学过很多年的茶道，所以我经常跟他们讲这个茶是怎么来的，然后去做一些茶的这种分享，我觉得这些都是很好的一些文化的基调。那么西方的文化的话，我其实也蛮认可他们，就是尊重自由，然后尊重自我，然后就是每一个人要对每个人负责，而不是像中国咱们父母就是什么都管了，然后可能经常会以为你好的名义去关心你，然后对你的生活可能会做一些指指点点什么的。但是怎么说呢，我觉得我也很理解中国的这样的一个文化的存在的方式，我们这么多年的历史，我也现在逐渐的理解西方的这样的一个文化的形成，我还是比较双面的去看吧，没有一个特别执着的说哪个就好哪个就不好。对，那么你在文化上是比较双面的看，那我想问一下，你是不是接受自己找老外呢，还是你只接受找中国人呢？我接受找老外，我接受找老外，我觉得重点还是这个人呢、就是说这个人的性格和他对你的这个感情嘛，就这个是最重要的。比如说这个老外他就是不喜欢你的中国人，或者他的家庭不喜欢你的中国文化啊，就觉得就像这次的冠状病毒一样，他就觉得啊，你们中国人都是比如说吃这个蝙蝠啊，如果他有这样的心那就没得谈。但是有的老外呢就是很喜欢中国的文化啊，甚至愿意把自己的孩子送到少林寺去学武术，也有这样的嘛，对吧，就是看缘分，然后看双方的这个共同语言，就生活的这个方式，生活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是不是合拍。
那接下来我们来问一下关于钱有关的问题。你 AA 制接受吗？谈恋爱的时候 AA 制我是接受的，生活中 AA 制我是不能接受的。嗯，那么你自己是月光吗？或者你自己存钱吗？我不是月光，我也不喜欢月光的男生。嗯，那么除了那个吃饭啊、住宿啊，你自己身上花钱花的最多的是哪一块呢？买画画材料吧，因为欧洲这边的颜色好贵。然后我真的我不是那种花很多钱去买包啊买衣服的，因为包的话有我自己设计的，然后跟品牌合作的，然后他给我觉得用起来我更觉得特别。那么衣服的话有几件穿就好了嘛，而且欧洲这边打折季我觉得非常非常划算。那么你觉得南方你最不能够接受南方有什么陋习，或者最不能接受南方有什么不能够把钱最花在哪里？赌博、嫖娼、给别的女人。对吧，这绝对就是底线了，如果出现这种就可以完全再见了。那比如说他把这个钱拿去投资了，最后投资失败了，我觉得这个都是可以理解的。如果一个人有一天亏了一个亿，我觉得他一定会有能力把这一个亿赚回来的，我还是愿意跟这个有能力亏一个亿的人在一起的。那你的起点好高啊，一亏就是亏一个亿。我要是我要是能亏个几十万，我也觉得我也可以接受啊，至少他还有几十万闲钱呢。没有，有可能这个人亏了几十万他就真的什么都没有了，就是可能房子都抵押出去了，就这种时候你还愿不愿意跟他重来，对吧？这个是一个问题。这个太难了，这个不到世道临头想不出来的，这个我们不去考验人性。对，然后呢我就问问看你的家庭，因为前面你我也感觉到你是其实一个很注重家庭关系的人，那我想问问看你能不能够接受和对方的家长一起住呢？坦白说要看家是什么样的，如果这个家只有60平，就很难。如果说这个家就说父母住一层我们住一层，那就没问题，没有任何问题，我很愿意跟我未来的公公婆婆住在一起。但是呢我也是需要我自己的空间的，尤其像我画画，像我就是这种工作，我有时候网课什么的，我肯定是需要自己空间的。如果这个就是说房间，就是真的有的时候我们说这个地理上的一些物质的条件的满足是能够满足我们心理上的满足的啊，当这个房子会有一个独立的空间给你，哪怕很小，很多问题就能够解决。那么问问看你，你自己父母以后养老怎么办？你是独生子女吗？我父母他们有他们，我父母都是公务员，就是普通公务员了啊，就是他们的养老都不需要我担心，不需要我担心任何问题。对，那在情感上呢，并不是说之前。情感上他们是这样的，因为我曾经在电视台工作的时候，他们就觉得我的工作很好很稳定，他们也我也离家很近，他们觉得 OK 可以留下来。但是最终我选择出来的时候呢，我父母就觉得说 OK 看来我们已经留不住你，就是说你已经用很多的理由说服了我们，那你就去追寻你的梦想。那么一旦我跨出了这一步的时候，他们通过这些年也看到了我的成长和我的收获，那么他们就逐渐的了解我，然后支持我，然后从情感上，我父母表态过说，如果我生了宝宝，他们愿意过来帮我看，如果我生了宝宝，想要带回去，他们也愿意帮我过来看。他们不会接受说常年住在这边，但是偶尔过来一下是没什么问题的。嗯，好的。那么你接受姐弟恋吗？嗯，如果男孩子很成熟的话，我接受。嗯，丧偶式婚姻接受吗？不，丧偶式婚姻是指比方说他每个月给你很多钱，假设说10万吧，然后但是对方要常常出差呀，就是回家很晚啊，这种生活方式就是他结婚和不结婚就一个样，这种叫丧偶式婚姻。那这种生活方式你能够接受吗？不能。对，我找的是那个人啊，我是要跟一个男人建立家庭，产生感情，然后共同抚养一个孩子，这个过程是美好的，我不是说需要你那钱，对吧？吵架了，你能先低头呢，还是你是喜欢冷战呢，还是等着对方来先低头呢？嗯，我不喜欢冷战，我会等一等，然后呢，我会理智的想一想是不是我也有错，然后呢，
我有时候会低头，就是说会找一种比较理智的分析的方式去低头，也不会说啊、我错了或者怎样，但是我会把这个事情我怎么想的说出来。嗯，好的，接下来我再问问你跟朋友之间的关系，你的朋友当中同性的多还是异性的多呢？同性的多啊，同性的多。假设你的男朋友有很多的异性朋友，你怎么看？能接受吗？嗯，看这些异性朋友到什么程度吧，我觉得。怎么样是接受不了的呢？就说这些，比如说他就是一个，比如说他就在幼儿园工作，这个男生，那他肯定是会有很多女性朋友的，对吧？女性，他身边全都是女老师。但是如果说他就是一个，就正常工作的人，比如说医生啊，或者是律师啊，男女你都会接触，然后你有很多异性朋友，那我就会不舒服。嗯，然后你还经常出去的时候又不带我的这种情况下，那我就会不舒服。嗯，那么你会和前男友前女友保持联系吗？不会，我比较喜欢就是说断就断的干净一点。嗯，那你也不接受你的对另一半对前男友前女友保持联系对吧？如果是女朋友我不接受保持联系，如果是前妻然后中间有孩子的话，也许吧，我不知道。嗯，那也就是说你考虑过对方是，你可以考虑对方有过婚史有过小孩子的这种状态的吧？因为我身边有朋友就是跟这样的就是离异带孩子的男生交往，所以我也觉得哦，这也是一种可能性，就是说主要是看人嘛，就主要看这个人本身他对你的这个心，或者是你们两个的感情，所以我觉得我是可以接受的。嗯，你还有什么想跟我们大家交流沟通的吗？就是你有什么特别想说的？嗯，其实说到为家庭牺牲这件事儿，我还是蛮想补充一下的，就说在外表看来我应该是一个这些年一直在上台阶为自己打造台阶的这样的一个人，但是其实我内心是知道我想要到达一定阶段以后呢就换一个跑道的。那么我觉得这些年我的积累和我的收获让我感觉，我内心感觉到我可以换一个跑道了啊。那么这个跑道就是我的家庭，所以我觉得如果我现在选择和一个人成立家庭的话，我是愿意为他做牺牲的。那么这个牺牲可能是地理上的，比如说我去到他的国家他的城市，也可以说是时间上的啊，比如说我在一年之内或者是两年之内就是专职带娃，就在家里做一些这样的工作，就这些我都是可以考虑的。找到这个平台呢其实也是因为不想给自己太多的局限吧，就比如说去北欧呀，比如说在意大利啊都是可以的，对。嗯。